这个风轮冲起来那是太过瘾了啊！这老板说，天天看你视频看得不过瘾啊，现在来个现场表演啊，用自己的空调给他来个现场表演啊！他这个水啊，那是乌黑的，这风轮上都有点长蘑菇的感觉啊！那为什么你的空调会有很臭的味道啊？那土腥味那么大，这风轮上全是土啊！它这个外机啊也是非常脏了，而且还有点油啊，因为它离这个厨房很近。很多人不知道啊，这个原来空调的外机也是需要清洗的啊。为什么要清洗呢？你不洗它，你费电呐，老板呢啊，你那个电啊，全都呜呜，那个风吹不出去啊，全都浪费了，知道吧？啊，你清洗通啊，它这个制冷的效率就高了。这是清洗风轮留下来的污水啊，黢黑的啊，咱们家福啊，帮老板一下子就搞定啊，这空调嘎嘎凉啊。